顺着当天的牵挂。当花光的火气，便会心痛死。笑谈红尘几多年，执笔临着五千卷，写上一幅得一人心的愿。相见是缘。愿赌服输。昨晚有人打赌说，波波看见这个转发一定会出来宣誓主权的，今天这不就发了吗？一个说有时间一起约个饭，一个说一起尝尝，会还是你俩会？那些打赌的愿赌服输哦，赶紧兑现承诺吧，全网也就你俩过春分吧。梦境里里的声音数住闲讯却又不靠近，耳朵里里的声音后来连风都不肯把你的笑却送给我听。